缘法，刹那灭却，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性体中缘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，未成魔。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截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。近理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拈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身轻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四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至皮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露不失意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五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怨亲，何表无声实忍力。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乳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睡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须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
盘银车，骤杀剑。幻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豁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空，病亦然。还如睥睨额头火。舍忘心，取真理。取舍之心成桥尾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四性皆醒悟。雪山飞鸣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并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不崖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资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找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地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东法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莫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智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，光始现。心法双旺，性极真。皆末法20世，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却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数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无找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
孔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恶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易于痴，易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虚还数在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医王得真得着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师之后无畏说，生说懵懂顽皮答。请翻页。子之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师顿狐疑，犹如恶日消去，不失意解脱力，妙用杀也无极。世事雅感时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故最深最超，一句了然，超逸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成。因结学如意中，尽圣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定，拈花印证考山胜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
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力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姓赵氏周长明，美惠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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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恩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导读到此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谢每位前贤今天为我们导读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副灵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周讲师晚安，洪坛主晚安，爸爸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
前贤们大家晚安哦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护灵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